雪擁南關，馬蹄河炎炎6月飛霜降，定有奇冤雪下坐，名傳怨靈暗查火，只有凡夫斬殺在山陽，審奇案苦刑場，且待本官親查陽土。有此人來，將范夫人帶上啊！面朝外歸，把案情稟上啊！仿似荊州地府在萬陽，神照重罪，辣手更狠心，蛇蝎空難一碗羹湯有動陽。但望見我見血光，爭殺在刑場神太往，青天在上，愛明察實情，招心血海間當我。范夫人，你非有不白之冤，當無沉痛之餘，如非有一紙公詞，又點會有經長決案呢？大人，所謂婦道人家，如慘變也不拋頭，逢大故都未興露面，在公堂拋頭露面，其心義怯啊，又怎忍得無情敲打呢？又何況啊，官場黑暗，慣以黃金論短長。若是苦打冤城，招罪狀，莫非原官似我郎？若殺神閻王，應無壓力難過，逼我招應罪狀，囚在冤獄上。青天普照萬世光，明亮雪亮，在三審判問明白。無令抱恨含冤，車訴真相怎樣？大人啊，我家住秋歌紅梅河，你可曾配婚啊？如掛衣16配鸳鸯。哦，原來已有婆家，咁你丈夫何去啊？可嘆冤襟未暖，陽關窗。別離時候，你丈夫可曾定有歸期呢？一別長悲隔陰陽。哦，他嚇死異鄉，怪不得你。哎呀，我不孝先分，終妻墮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辛苦緣財，女盲如此說，你因何上流人世呢？只為白髮家姑誰奉養啊？咁你婆媳二人何以為生啊？願做個賣髮療親，照
好一句始作莊周妻，好一句今為蔡邕婦。眼前范婦是一個熟雅德啊，你既是一片孝心，是孤終老，因何又會犯了毒殺之罪啊？大人天啊，我手空房，因你手所親生的白兒女眼中亦望亦看，一生理應閉簾莫教春光透，被情欲撞苦道，理應有遺忘，冷盡情心脫欲望。花收月迷掩色香，花收月迷色香歸國上，問蜀府兵心強，緣何你獨自郎？無風邊有浪？無風點有浪？其實那和氣那蕭牆，和氣蕭牆。花滿苦寒，葉背光，朝朝暮暮重尋訪。哦，原來是神女無心，偏惹來相和有夢。係啊，大人，雲本無心出走。又起了，一晚有暴雨天空光，彩禮下披玉鈿亮紅熨，千雙手接未把金珠看。既是明節受清上，怎會惹來浪子於牆上？迎長綠月又飛霜，山陽三載逢大旱，杜鵑啼紅應有淚，胡不歸也滿呼浪。眼前仿似凄無恙，形化能分辨，
上前，誓約應難時不應難，強壓悲傷從心窩。范夫人，細想婦道人家，不該招蜂惹蝶，看來你夫死之後啊，夫死之後嘛，夜漫漫，深宵紅淚光，參際襯花太娟，入面陌上。夫死之後，你又如何看待家姑呢？夫死之後，姑息同悲相依為命連麥憑誰讓？誰盡責待你坦蕩？情淚灑遍衣襟上，人在咫尺自覺因果。還那夢何時散？誰為明月交流鬥我冤，我問誰解菜狼恨？我又何因見佢枷鎖狼多？讓土安再跟茶，羹湯何來你照直講？我
上。羊肚湯中雖然有毒，理應害你家姑，因何又會把張婆毒死呢？羊肚湯一碗，我哋婆婆嫌腥，都是張婆食了啊！哦，原來如此。譬如羊肚湯誰人手賤啊？是從巷口買來。是誰人所大賣？人柴田。你講啊！我暗斷肝腸，想起情況，連數妝。啊！哀哀熟啊，苦心，句句血淚似萬般恩情，凝心上，識取眼前人。憶起枕邊愛，南南燈下雨，雨未為望，記得十首曾有一語萌心，話過富貴榮華，同安鄉。今日妻作待迎人，夫作禪公客，懸樹歸賤，再迎長。何能判案保倫常，強忍柔情，茶幾鍋
問題乎？既然羹湯係丫鬟麗香所買，可曾拷問麗香啊？未曾拷問啊。既然羹湯有毒，可有追問毒藥來源？未有甘查。唉，張奴兒既有逼嫁之心，當有引線之人，又曾否提控碎下彩銀啊？未曾提控。你一不拷問麗香，二不跟查毒藥，三不提控淫梅。哎呀呀，莫不是你今作代罪啊？經色劫啊災，劫災降我滿場。此事蘭州遇了風雨浪，苦恨牙青，兇猛若似狼，標出空居意外。我為成污罪，才有甘心服刑唉，好一句為成污罪，甘心服刑，難得難得啊！偷偷痛心，痛心痛心送苦替罪賢良。拉我在公堂中來受創，不堪妻房遭冤案，有意救助與義利報魔，非雙方說誓披上過。判決我冤枉全禍。哎呀，唔好啊！劉毅尚且貪生，何故你甘心枉死呢？苦命人正是生無可戀啊！你莫再翻空我，一聽官談拋棄，都要翻空我。你念前情有萬苦我，勸吊妻有畏懼，看禪無復怨唱，鬥我妻
我為你誓願